因为它真的能这种真实的环境声音。我们今天又出来浪了，今天天气终于转好了，然后建议大家戴上耳机，因为我们这一期的麦克风跟以往的不同。Hello. 我们今天玩的是一个XY 的立体声麦克风，我们来测试一下它的声音到底怎么样。我在右边说话，我在右边说话，我在左边说话。换个场景。我像左边这边在铲沙子，右边是奶茶店的音乐。平时用到的一些枪型的指向麦克风，像拍生活记录啊，像一些做一些采访，都是用那种枪型，就是一根的，有看到很多 vlogger 架在那个相机上的一根那种枪型指向，那种呢很适合人物采访，然后因为它是指向性的嘛，所以说它基本上是单声道，也就是说你耳朵里听到的就是它把单声道复制到的左右两个声道，所以说你听到只是单声道。那我们今天用到的这个是 XY 的一个立体声，因为我们现在我的城市没有什么乐队让我拍，没有什么赛车场让我拍，能拍到那种环绕的，就是汽车从左边行驶到右边，你们可以听到一个立体声的。不过如果应该用这个耳机听的话，能听得出左右两边的声道会有不一样的区别。对，没错，然后这个就是立体声了。那我尽可能的拍一些这种环境音，因为立体声这种东西嘛，是不是它左右声道就是关系到你左右耳朵的听觉感受。那我们拍片子的时候呢，其实很想说拍出一些电影感，那这些麦克风呢就可以应用在我们拍片子里面，有的时候可以收一些环境音啊，除非你去拍一些演唱会，对不对，去拍一些这些体育赛事，能听到这种现场的这种真实的环境声音。其实我们在拍片子的时候，不管是在人物采访的时候，还是在一些拍短片的时候，立体声的麦克风能收到一些很真实的一个现场还原的一个声音，不像指向型麦克风它只能单录，对吧。你好。干嘛？那我慢慢。慢慢。哎，不是，好累。好累。
好，那我们今天就来补它的开箱。这是长城乐器丁叔叔给我们提供的 Tescan 的 TM-2X 的一个立体声的一个指向麦克风。话不多说，它的说明书盒子没了啊，两份保证书。然后它这个麦克风也非常的简单，那大家看到的这个就是麦克风的主体了啊，它有一个 XY 两路麦克风，也就代表你的左耳和右耳，对吧？我们这样简单来说的话，然后它这个指向性也是可以上下调节的，然后它有一个减震机构，它里面是有橡胶的，有点像我们飞行器的那个航拍飞机的那个云台哈，有没有那个挂载云台？你看，所以说它这个减震也是 OK 没问题。我在拍摄了这个一天下来，没有发现有这个麦克风撞击的声音。然后它带了一个这个 TRS 的三段式的通用的3.5毫米的接口，然后呢，同期还配了一个防风罩，这个防风罩也是相当的可爱，别拉手一拉，好就可以罩上去了。而且它比较短，它从热靴到这里这比较短，然后我直接装在机身上的效果是这样的。然后它旁边是可以卡线的，有线槽可以卡住，前面也有线槽卡住。你要发现它非常的短，如果6500开机的情况下，我的镜头还超过了这个麦克风啊，所以说这个麦克风对于拍生活记录或者说出门你随身带的设备的情况下，我觉得是非常便携的，因为它不会像有一些枪式麦克风会藏出来，导致会有的时候会压到麦克风。好，我们来看一下，它这里面还配了一个麦克风的延长臂。如果你在接上大的镜头，在做采访或者在做录制的时候，它这个延长臂就可以给你很好的把麦克风调到比较高的地方，不会以至于你麦克风在这里直接被镜头罩给挡住了，这样子也是一个比较人性化的设计，通过热靴两段热靴直接连住的。那这延长杆这边呢，还多了这个线扣，我们可以把线比如说绕完以后固定在这上面。然后这个螺口底下热靴底下呢带有1/4的螺丝，我们可以固定在任何的三脚架或手持设备上面。然后我们来看一下麦克风的主体，这边有一个麦克风的灵敏度，一个 L 和 H 的一个开关， H 代表灵敏度高了， L 代表灵敏度低。那转过来这一面呢，这边会多了一个这个低切滤波器啊，就是如果把它开起来的话，就可以过滤掉一些空调的一些低频噪音啊，还有录音的时候一些风声，还有震动带来的那种小的一些低频的噪音都可以滤掉。它的售价是多少人民币来着？好像我没记错的话是600多块钱。对于这么小体积的来说，我觉得如果作为一名不管是摄影爱好者还是你是做生活记录的，我觉得你有一台相机绝对不止只有一个镜头，对吧？所以说我觉得作为一名视频创作者，手上也不应该只有一个麦克风，因为它真的能收到一些平常我们枪式麦克风收不到的更还原于现场真实感的一些声音。如果你喜欢我的这个影片的话，一定要记得帮我点一个赞。我是你们的 UP 主摄影师陈文杰， Peace。